今天带你看一套99.99%的人都没有看过的房子——丽华雅苑。又是很神秘的一套房子。对，这套房子建筑面积644平，你看一下这个客厅，这个空间好大呀！哎呀，这个挑高，挑高的好喜欢呀！客厅，连接这个餐厅，你看，非常通透。是的，空间很大。今天带你开盲盒式的看房，这里就是1楼的书房，怎么样？可以，窗景也很好。然后我们还带，刚才你看到了那个花园，花园外面我感觉花园挺大的。然后这是我们的中岛厨房，连接那里的中餐，中厨厨房。对，哇，这个客厅实在太美了，是的，很出片。对，空间很通透。对。然后这里是卫生间，一个客卫。这里是1楼的那个储物间，一个储物间，对，还有储物空间。地下室的话可以做桌球啊，儿童游乐场，自己家里面就可以玩。是的。哇，这个2楼，看这边这么漂亮，我们先看这边吧。哇，像这个小的这个休息区吧，算是一个。对，可以作为一个小的开放书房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是的。哇，进来就是一个主卧大套房。哇塞！然后太漂亮。铺入式的衣帽间。卫生间都在这儿。卫生间。浴缸、双台本。浴缸款式不是很喜欢，给你换掉。可以。哇，你看一下这个窗景主卧的这个沙发窗景。是的。这里是一个储物间，我就发现这个房子储物空间特别足啊，美丽与实用并存。是的，哇，这个走廊好长。往这边是套房。套房。对。卫生间都有。对，这个房子2、3、4。这边还有一个房间。对。2楼就有4个房间。加上1楼的房间，是真的实用。卫生间，卫生间，很适合家里边小孩子多。这样美丽与实用并存的房子，期待你的入住。